大家好，我是明瑞斯。这一节我们来认识选区和选框工具、拉锁工具以及新建填充图层。首先，选区的作用是什么呢？来看这个例子，我们来给这个剪影的各个部分填充颜色。选区可以让我们把需要编辑的像素框选起来，对选区进行填充颜色、复制粘贴、调整图像效果等等一系列操作。往往我们要框住的像素形状是不规则的。Photoshop 提供了多种工具来帮助我们框出各种形状的选区。先来看选框工具，常用的是矩形选框和椭圆选框，快捷键是 M。我们先用矩形选框工具框选窗户，左键点击不要松，拖出一个矩形。现在要把中间的窗框从选区去掉，来到工具参数栏，这里有4个选项，依次是新选区、添加到选区、从选区减去、与选区交叉。我们点击从选区减去，在框选要去掉的部分。如果需要移动位置，此时按住左键不要松，再按住空格键，移动鼠标摆放到合适位置。松开空格键，继续拖出选区，松开鼠标。现在窗户的选区已经有了，我们来给它填充一个深蓝色，但不要填充在背景图层上，这会破坏原图层。我们新建一个图层，点击菜单栏编辑、填充，这里有前景色和背景色等等。我们选择前景色，或者使用快捷键。填充前景色的快捷键是 Alt 加 Delete， 填充背景色的快捷键是 Ctrl 加 Delete。完成以后按 Ctrl 加 D 取消选区。我们先隐藏这个图层，来做月亮选区。切换到椭圆选框工具，拖出一个圆，按住 Shift 就是正圆。我们需要把下面从选区里去掉。现在参数栏已经选中了从选区减去，我们框出要减去的圆，按住空格挪到合适的位置，松开鼠标，可以像刚才一样新建图层，再填充前景色。现在我们换一种更好的方式，点击菜单栏图层，新建填充图层，选择纯色，命名为月亮，在实色器里调整颜色，点击确定。可以看到，这实际上是给一个填充了纯色的图层加上蒙版，这样不但简化了步骤，而且可以随时双击图层调整颜色。隐藏它，我们来处理鸟。这其实是个多边形，用多边形套索工具可以轻松选取。我们单击任意一个端点，再单击下一个端点，如此反复。到起点的时候出现一个小圈，点击就可以闭合选区。现在我们给它添加填充图层，在图层面板也可以添加。点击创建新的填充或调整图层，选择纯色，我们选择一个暗红色。现在我们来做右边的人形选区，使用套索工具，快捷键是 L， 按下鼠标左键不要松，沿着人形拖动，拖到画布边缘，松开鼠标会自动闭合。我们来修整一下选区，把漏掉的部分补进来，点击参数栏添加到选区，按住 Alt 就临时切换到了从选区减去。好了，现在添加填充图层，给它一个浅蓝色，隐藏它。我们来处理左边的人形，使用磁性套索工具，在边缘点击一下鼠标左键松开，就会有一个小点。我们沿着边缘移动鼠标，会自动有更多的小点来定位边缘。如果我们手速太快，定位不够准确，可以点击退格键来往回退，重新拖出定位点。移动到起点位置会出现小圈，点击来闭合选区。如果下面的边缘不整齐，我们可以结合矩形选框工具，添加一个矩形选区。同样添加填充图层，选择一个粉色。我们把图层都显示出来，最后加一个背景色。把它移动到其他图层的下面。填充图层不但让我们可以方便的调整填充的颜色，还可以调整蒙版。选中要调整的蒙版，在要显示图层的地方填充白色，在想隐藏的地方填充黑色就可以了。视频简介里可以找到素材下载链接，一起来试一下吧。下一节我们来认识选择工具和添加调整图层。喜欢我的视频可以关注我，明瑞斯。